谢家是大媳妇，在我娘家我是女儿，但是两边都是我一个人要承担一些事情，所以我们两个身体就垮了，垮了，你要怎么讲？就是刚好遇到风大雨哦，风大雨我讲较唔难，就是当时几年当中心内都坏啊，就好像我家的谢先生开车开到一半，就是怎么讲休克了，休了差不多有10几分钟，我在车上我真的急得要命，一直拿那个。这个手册在外面一直挥，叫人家不要转过来就是了。刚好手机也在跟我二儿子在谈话，他说：“妈，你在叫什么？说你爸爸好像躺下来了，怎么办？”啊，我会开车，当时是他阴掉了，我是刚起来的对了，台湾人也认识了。我告诉我儿子说：“赶快过来啊，赶快来帮开车，不然爸爸躺这样我怎么办呢？”那时候我儿子一直问我说在哪个桥，只会说桥，但是就是忠孝桥，把它讲到台北桥。但是给3个儿子就在那边猜，结果一个说妈妈最后一句话有讲说下来就是我干爹那边一定是忠孝桥，结果这样过去了，检查出来就是3高，还有叫做2尖瓣膜心脏的问题。这样怎么办？一直吃药，一直检查，半年过了，就刚好我一个好朋友，2个姐妹来找我，拿了天理的产品，她刚拿过来就是拿一盒，丢了一本书，我们都没有看，因为我以前也是有做过健康食品，有20多年了，我认为我以前那个产品也是很棒的。就是没有去理会它，就到8月1号到金门去，我那个同学去讲课，我们也过去4天，就刚好也看到我最信任的人也是在吃我们这种治疗，他邮了1包给我先生，同学，但是我们都没有去看，认知我家里不是有这个吗？这个产品吗？所以回来我就打了电话。叫那个好朋友说，你带一位老师还是会讲产品来给我理解一下，解说清楚一点。他就是带了那个陈景黑传，我称呼他是老师。他真的没休息间一直来教导我，来告诉我这个产品的好处。结果我们接受了，就开始吃了。所以你们这样就知道我是8月5号。开始接收了，因为4号回台北，4、5、6号了，还问那个陈老师，我叫我家的同学谢先生说，你先吃，你比较严重，但是我也有状况啊，因为也是今年3月我到那个马来西亚，又到槟城，也是9天，结果我回去了，头部一直晕，我认为是在晕机啊，我讲你晕5安的对，结果都一直跌倒。检查出来告诉我说没有症，没有症就是说有一句话叫做没有神经失调，那怎么办？结果我又跑泰国回来，那时候都为了报产，跑泰国回来，眼睛有视网膜剥离，又出血，又到台大开刀。所以我接触产品的时候，就是我们2个老的。都是状况，都是身体的状况不好，眼睛也开刀了，这个头没有正，就是当时之下，陈老师一直鼓励，老姐你也一起吃，效果有显示出来的话，你来经营这个产品。但是我记得告诉他一句话，我这么老了，我不经营了，因为我也是经营传销有30年了，我答应我3个儿子。现在3个儿子都成家立业了，6个孙子也这么大了，我不想再经营了，因为这个是我对家人的承诺。但是吃到这个产品，给我们这短1个月一直改进，一直身体的状况一直好转。比如像我那个家里
修，他从我们就是住在我忘记我住在哪里，我住在新农场，就是桃园，刚好会去买那边的房子，就是为了身体。那时候想说已经5、60了，买个透天的来运动，因为不是农场很大。但是当时他为了身体进去运动，他走的，因为我那个老二有买那个叫做小米，他们3代都在带，我孙子、我儿子、他老爸，他们都在比赛走路。刚开始他有5000步以上，后来就进步1万步、2万、3万。这几天我要来那个马来西亚，他已经走到4万多步了。他感受就说喝这个种子油，他体力很好，走路脚不会酸。但是再去回医院检查，那3高已经都在改善了。像他的血糖就是有一点点的，那个高血压也是在平衡点的。他告诉我，爸爸，这个产品真的很棒，对我身体以前我做的就是增强他的免疫力，但是这个对他身体已经改善这么好，他就没有说不可以戒烟了。如果说我怎么那么短的时间上钻石，就是做刚才施医师讲的一句话，这个是对，但主要的原因我看到带领我的陈老师陈启林黑钻的精神，在这边先感谢他。